嗯，谁有鸡骨啊？带上来！哎呦，哎呦呦呦呦呦呦！刘夫人大驾光临，下官有失远迎啊！来人呐，在，看座。 哎，老爷，啊，今儿，夫人呢？领着昨个下午来的那个女的去衙门了。啊，临走时还说，老爷您胆小如鼠，像个女人。啊，他怎么也不说一声啊？这公堂之上能随便去的吗？真是，走走，赶快跟我过去。哎呀，赶紧放下。啊啊啊！快走。她丈夫的姐姐和姐夫贪她丈夫的钱。 她丈夫的姐姐是天津府马福禄的妻弟，其实本来也挺有钱的，还贪人家的钱，真不是东西。她丈夫的姐姐和姐夫去管她丈夫借钱，她丈夫不给，本来就不该给。她去她姐姐家不是她丈夫的姐姐家，她丈夫生病，她丈夫的姐姐姐夫就把她丈夫给毒死了，谋她们的家产，太不是东西了。你听明白了吗？不明白，夫人，容下官再问两句。陈王师，那么你丈夫死在天津，你跑到京城来干什么？她丈夫的姐夫是天津府马福禄的妻弟，天津不接这个案子，她这才跑回来，还有人诬告她谋杀亲夫。哎，已经颁了骸捕文书。哦，啊。俗话说得好。 县官不如县官，老爷拔了毛的凤凰不如鸡呀！嗯，说的有道理。夫人，那么刘大人对这个案子有什么看法？不关他的事儿。那这么说，是夫人您出面揽下的喽？他要管，还用得着我这妇道人家出面吗？我是，大胆刁民，谋害亲夫，撒谎骗人，逃避追捕，真是不想活了。 来人，在，把他拿下，押入大牢，明天押赴天津处置。啊，前辈，你这个人怎么回事啊？亏你还是个三品大员，不分青红皂白，你一不看人，二不问案，上来就要抓要打的啊！夫人，我是顺天府的官，管不了天津的案子，我可是秉公办案。什么秉公办案？案子不问就要抓人，你什么东西啊？ 夫人，您这可是咆哮公堂啊！刘大人到！哎呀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，老爷来了，您就有救了啊！快，老爷，哎呀，老爷，快回去，走走走。刘大人，下官给刘大人请安。啊啊啊！不必不必，我是来代夫人回去的，地方正事不干涉，不干涉啊！请留步，大人。 请上大堂查案，我站在一边给您做个师爷，已经是三生有幸了。不不不，一介草民怎敢坐上大堂？大人，只管判案啊，只管判案。夫人，怎么回家？你怎么还是铁石心肠啊你？大人，啊，哎呀，谭大人，你干嘛跪下呀？快快请起，快！大人，下官我情之必死，向刘大人谢罪，快给刘大人跪下。大毛二毛三毛夫人，快出来！快，大人给大人跪下。咱们是死罪难逃了，快呀，快！哎呀，谭大人呐，谭大人啊，什么是你死罪难逃啊？你快起来，我可担当不起。大人呐，下官一心一意要秉公断案，就只有得罪刘大人和刘夫人了。我没让你说话。 谭大人呐，你秉公断案是对的呀，我哪敢徇私舞弊，妨碍您的公务啊！快快起来，快请起！大人，这么说，您支持我秉公断案，不妨碍我的公务喽？我不妨碍，不妨碍。啊，这我就放心了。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走走走！哎，大人，哎呀，谭大人。 你怎么又跪下了？我还得向刘大人请罪啊！下官要秉公办案，就只有得罪夫人了。得罪？得什么罪？您做过左都御史，熟知大清律条啊！这咆哮公堂应该是什么罪啊？咆哮公堂，男的姓张二十，女的张罪十五，没错。
你刚才干什么了？我刚才夫人咆哮公堂来着，大堂之上人人都看到了，下官若不能够秉公办案，以后何人能服？刘大人跟刘夫人在下官心目中那是敬若天神呐，下官我死也不敢动手。刘大人您是清如水明如镜，铁面无私之名传遍大江南北，请刘大人您自己裁决了吧。大毛二毛三毛快点，快给刘大人磕头啊。刘大人，夫人，夫人，让他们打我吧。夫人，你这个狗官，愣着干什么？动刑！夫人，你把门开开吧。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，你听我跟你解释嘛。夫人，大夫人，刘家没有男人了吗？这老的不老，少的不少。夫人啊，你听我跟你说，你不明白这其中的道理。皇上硬把我们弄到京城来，他就没安什么好心，他就盼我犯个错，好把我捏在他的手心里边，到时候想怎么收拾我就怎么收拾我。我躲还躲不及呢，你还去招这个事儿？我一把年纪了，我还想当什么官呢？还想当什么重臣呢？这辈子官早就当够了，但是回不去啊，所以我只好大错不犯，小错不断的就这么跟他耗着，什么时候能把皇上耗烦了，哎，把我放回去，这才算完。老爷，您过去可是一个敢做敢当的奇男子，现在你倒好，你跟着他们同流合污。你久在闺中，你不知道天下大事啊，现在国库空虚，官员上下贪污成风，那每天百姓都含冤致死的。去年山西大旱，那个时候每天都死上180号人呢，你说我管得过来吗？我是一介女子都敢仗义直言，我今天受辱你不管。我怎么不管？我肯定要管，我的娇妻受如此大辱，我非要管到底不可。这件事情你得容我想想办法呀。听话啊。这个刘统勋聪明一世，还不是栽到我手里了？哎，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他奈我何？老爷高明，这次虽然羞辱了刘夫人，小心刘统勋会反扑啊！他敢，就算他做过中堂又怎么样？现在是一介草民，我有当朝副中堂给我做主，他奈我何？是。现在这年月只有两种人，那就是当上奴才的和当不上奴才的。老爷言简意赅，真乃我朝之圣贤也。你马上给天津府马福禄大人写信，叫他来领人，我要活活的把这个老家伙气死才好。是。站住！过来，快！老爷，老爷，把身上那些东西都给我拿出来。拿什么呀？什么呀？拿出来！一个比一个没脑子，都给我惹祸。老爷，他们敢打大奶奶，没王法了。我和五哥抽冷子教训他们一顿，逮着了就是我们自个儿来的。看你能耐的，
什么叫王法？就是王法打的你们大奶奶，还自个儿来的，你没家呀？啊，你们要出了事儿，还不是老爷我担着？老爷，以前大奶奶在家里头跟金凤凰似的，谁敢动一指头啊？就这么算了？废话，那是我媳妇儿，我能不心疼吗？啊，那板子是打在我的脸上，我要不报这仇，我就不是男人。那报仇也不是这么个报法。那怎么报？怎么报啊？我已经琢磨出一主意。你们过来。哎呦，二位是来住店？